们湘潭北没有商务座候车室吧？还？对。好，谢谢啊。一车04F。你好，咱们提供晚餐是吧？是的。我做04F，咱们晚上有什么可以选吗？今天提供的是先吃有那个面条、这番茄牛排骨面和鹅肝炖笋饭。它面是直接可以吃那种是吗？对，他先帮您做的，现做的。现做的面。对对。有一份面是吗？好，拿个面盛上吧。好。您稍等。好。就是如果方便的话，能早点上也行，我在车上吃。好的。哎，你好，我看这个车后面说会晚点，那咱们到长沙南会晚点不？您稍等一下，我看一下。目前显示正点，如果晚点的话，也都是我提后面前跟您说。行，那小零食和东方树叶先给我吧。现在先吃好了。对，东方树叶就好。好，谢谢。哎，好。那个湿毛巾有的话，也可以给我拿一个。好，谢谢。身份证吗？对。好。这衣服要帮您挂一下吗？衣服不用挂了。来。好，谢谢。您到长沙南站下车对吗？对。长沙南站我们这一列车正点到达是5:36。对，好的。还是正点。好嘞。这还有矿泉水、可乐水、冰果汁、热饮是红茶、绿茶，您还需要冰什么？矿泉水可以再来一个。哎，好，谢谢。先帮您把小桌板打开。好，没事，放我这好。好。好，谢谢啊。因为手机小物件，假如从旁边缝隙掉下去，不要自己转走，一定跟我说就行。或者您可以扫微信扫这个二维码，有商务座服务或者按护照领都可以。好，谢谢啊。好，您稍等一下。好。好了，哎，好。这是您的配件。好嘞。这个套这是配套的钢琴套，这个好。这要帮您打开吗？好，可以。好。就是咱们这个是现做的哈，因为平时吃那个冷面饭，这个没吃过，想尝一尝。对，这是现做的。哎，好，不错了，这真不错。收走了。好。钢琴套，这是刚做好的。好的，谢谢啊。先好收掉吧。好。哎，好，还有5分钟啊。对，到长沙南站。这个现做的确实挺好吃的。是吗？好的，谢谢您。现在列车进站，可以带好行李下车了。好嘞。其他东西矿泉水要带走吗？矿泉水我带走吧。好的，那个汤您还需要吗？汤不需要了。那我先帮您收掉了。好，谢谢你啊。之前吃的都是冷面饭，这次吃的现做的面，特别好，特别好。好，谢谢你啊。好。
好，就这样吧。啊，您是胡先生吗？对，您想找吃的，这边搜一搜，这种老店好一般都还不错。好嘞，好，谢谢你啊。然后您坐地铁的话，那边有一个扶手楼梯下去就可以了。好好，拜拜啊。好